大家好，我是纳摩沙，我骑摩托车流浪全国。这是我在成都的营地，我营地里的一个队友开50之光，前几天正时皮带折了，然后在网上花35块钱买了一根正时皮带，这准备把它上，看看上车还能不能好使了。到外面修理部修太贵了，说要大拆发动机、换气门、换活塞，要1-2千块钱，还是自己动手丰衣足食吧。是怎么回事？这一根皮带这么便宜，网上有15块钱的，我们买的是最贵的35块钱。在修理部为什么要1-2千块钱呢？真是搞不懂。练就了一身的本领啊！我队友在车下边修车，腿都已经冰得抽筋了，他可能也是太累了。我们用最简单的工具把车支起来，用几块砖把车垫起来，然后在下面更换正时皮带。现在咋整？再掰一下。发电机啊？啊？再拧一下。还拧？那出来了还拧干啥呀？再进去。这是我队友文博，他刚刚从车里出来又进去了，他不放心，还要紧一次曲轴的正时皮带轮。我在上面挂上档，帮他使劲地拉着手刹车。哎呀！行，我前面有千斤顶，不是？是不是？把拆开的那些轮子都装回去以后，张紧发动机皮带。着的那个动静，拉不动。启动了几下没有反应，我们准备推一下试试。上去。来。关上。上天眷顾这孩子，35块钱就修好了正时皮带，省去了1-2千块钱的修理费。这是点毛病。动静还挺好的呢，你再笑一个我看见。嗯，那这不又牛逼了吗？又支棱起来了。这有充电器，你可以给它充点儿。倒着车20分钟以后，这车能打着的。20分钟就行啊？对，那早20分钟呗。抓紧充电啊，都该充电，车着着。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喜欢户外旅行、喜欢户外扎营的朋友们，点个红心，加个关注，也许我们也会相遇在路上。拜拜。